小小的蜡烛。前面这里呢还有图案，眼睛、鼻子这里都是不能按的。这边呢是图片，你可以让他看一下长长的这个图片。长颈鹿开窗，老虎开窗，这边上面还有鼓哦，这个上面是鼓。我看一下开关，开关在底下哦，它有2种模式，这边是拍拍鼓，这有音乐，吉他的音乐、打鼓的音乐，还有钢琴。3字经，人蜘蛛，哇，好久没有见到人蜘蛛哎！现在小朋友还会背人蜘蛛吗？这个是时钟，这个是时钟，它的时钟跟时针跟分针是不能分开的哈。底下这边，另外一个模式它就是万向轮，它撞到东西它就会换方向。哦，这个形状配对是装在轮子这边的，它的形状配对是就是这种车车图案的。